看看怎么样？哇！那个多不离那是吧？可以马上一个那个啦。别动啊！嗯。你们看了吗？他俩？看了吗？你给我一拿了，那我好了。好了。我慢点给你弄大爷，不要动了啊。好。痛吗？有点啊。就。他那个叫也是。啊？俺们是。那个主要也是这个搞这个就是好一点啊。也好一点。这修过，它这个修过，你走路以后走路就舒服了。
知道吧？那指甲卷到肉里去了，卷到往肉里整，往下面整。扎掉了，扎掉了，长出来又成本。扎掉了，长出来也是这样。真不疼？疼。舒服了吧？这个叫。别紧张啊。哎，这个叫也是。这个叫好一点。这个叫好一点。这个好一点，这个不健康。快背了啊！完了。啥火的呀？这啥火啊？剪刀是不是？疼不疼的呀？不疼。疼不疼？不疼。这样的疼不疼？不疼。我先剪了啊。剪吧。卡着呢。那你就说啊。那你说的呀。不疼吧？不疼。扣不扣？自己剪不动是吧？对不对？它隆。隆。不疼吗？大爷刚才剪的。不疼。这疼呢？怎么会不疼呢？怎么有点出血了？怎么会不疼呢？出血没觉得。他那个人面的人，哎呀，还没那个耳朵呢。没有。离这远吗？不远，比上里路。有人有了解，我一个人就脚都挤过来，夹子就快点，叶子都缩下来了。夹子就有这个了，也有夹子，发出人，好下去好使，这个工具好这方面的反技术。技术，咱能看透了，先拿我借呗。我下价值。要看这个，走吧咱。要看这个。他在那玩会回家。回去呗。上来。我看为什么呗？我说看这事儿的吧。
这两天暖和。哎，咱那个楼梯那个脚晒。哎。都会住的了嘛的。让他人的嘛，你说到本人的嘛。会住的老妈妈。你说到本人人的呀。哎。你认得他呗？认得他呗？不认得。你站这边的，你站这边的看看。那边有。他怎么过他？上吃晚饭。你认得他呗？不是女的。不认识。这个活大天的。不认识。我有事，要不是这个孩子死了，要不是还，不认了。有你说了呗？不认我了。这罢了，哎。那不认了。说了呗，哎。不认了吗？不认。觉着从早说呗，觉得上去呀，哎，叫一活，活的真有了。一个人说不行。我知道。让人松了，就这一个他姐就在外面就分。哎，对，交房书，对，这样的。你说说。